大家仔细听这个声音。现在网上有很多汽车博主教大家修车，他说这种声音几十块钱就能修好了。今天我就把他的发动机打开来看看到底是什么坏了，是不是真的只要几十块钱就能给它修好。你们看，这个车冒的是蓝烟，说明烧机油。把机油标尺拔出来，果然机油一点都没有了。它这个发动机是带涡轮增压的，很有可能是涡轮增压烧机油，然后把机油烧干了，造成发动机异响。其实这种情况是可以预防的，比如机油没有了，仪表上会有提示。这个茶壶灯就代表机油灯。现在说再多都没有用，先给它把发动机盖下来吧。拆发动机需要拆保险杠、大灯，还有机盖最好也拆掉，然后把防冻液放掉。这个防冻液还挺干净的。再然后就把水箱拿出来，把它放在这个边上。这个是涡轮增压的散热器，里面有好多机油，上面基本上已经拆完了。现在把车顶起来拆轮胎，轮胎拆掉之后继续把车顶高，然后把机油放掉。它的机油只有这么一点点了。然后把半轴拿出来，筐里面已经放不下了，把它放在外面，然后把车放下来吊发动机。我用的这个是汽车的安全带，非常结实。我们2月份修了6台发动机，所以现在比较熟练了，拆装起来也比较快。现在这个发动机已经拆下来了，我和刁师傅等一下把它分解开来。先把排气管拆掉，然后拿给小刁师傅。等一下，它这个烧机油这么严重，3元很有可能堵住了。用内窥镜给它检查一下，从氧传感器这里插进去，这个中间的还好，但是边上的有一些堵住了，这样会影响发动机的油耗和动力。等车主来了，跟他说一下，让他加几瓶3元催化清洗剂。大部分车主都知道3元催化是用来净化尾气的，如果它堵住了，年检就会检不过，而且积碳会越积越多，越积越厚。现在我要去干活了，先把它放在家里面。把正时壳子拆掉，然后用撬棍把它撬出来，然后转动曲轴，找到正时记号。现在记号找到了，一个在这里，一个在这里，下面还有一个，下面的在这里。装的时候就按照这个记号装就可以了。找到了就可以把链条拆掉了。它这个间隙好大呀。这个是可变气门技术。然后把缸盖拆掉，拆掉之后就可以看到积碳了。这积碳好严重啊，间隙也很大。如果把这些积碳除掉的话，汽车的油耗会降低很多。缸套上有一条线，这个是活塞环的缺口。现在就给它把活塞拆出来看看。这个是油底壳，里面有好多磨损的金属，这个不是铁的，所以就算把磁铁放在下面也吸不住。然后把大油底壳拆下来，开始捅活塞。好，快点！哎，小瓦已经拉了，用力锤一下。这个活塞环已经卡死了，4个活塞都要换掉。再检查一下曲轴，用手转起来还好，但仔细一看也是不行了。需要更换的我都用笔记下来了。活塞4件套，大修包，曲轴，这也不贵啊，才5000块钱。对了，还有个东西忘记了，就是这个涡轮增压，差点忘记了。你们看，这个轴承间隙这么大，这个也要换掉，不然还得烧机油。大家好，我是小兰，今天给自己相个亲。我的净身高是1.62米，穿上鞋子的话是1.64米。我的体重是94斤，穿上衣服的话大概是96斤。工资的话，我是老板，没有工资，但是我拍视频做自媒体是有工资的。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是我这个月的收入，有1万多块钱，但是今天还没有到发工资的时候，所以不能体现。我老家是湖南衡阳的，我父母身体也很健康，老家有一套农村自建房，不过是我爸妈的，以后是留给我弟弟的。车子的话，有一辆坦克300，现在已经租出去了。这里还有一辆面包车，是我修车用的，但是现在已经打不着了。
其实任何一种行业做久了都会成为一种爱好，包括修车也是一样。比如我这个车，昨天开着开着就熄火了，然后就打不着了。现在我要开始修车了。我先启动看一下。还是打不着，把进气管拆掉，用手堵住节气门。这个方法可以判断正时皮带是不是断了。如果正时皮带断了，节气门这个地方就会往外出气。小雕，有时间吗？帮我来发动一下。有。这个吸力很大，说明正时皮带没有断，气缸压力也正常。再检查一下排气管有没有汽油味，如果打不着的话，排气管肯定会有汽油味的，除非喷油嘴不喷油。再发动一下，没有味道，肯定是没有喷油。现在再检查一下喷油嘴，你们看，这4个就是喷油嘴，它里面是电磁阀控制喷油的，手放在上面会有震动的感觉。再发动一下，有震动的感觉，但是不会喷油。喷油嘴也没有问题，现在我怀疑是油泵坏了，油泵也是一个电机。电机的话，我们都知道，有时候拍打几下就好了。现在我用这个木棍去上面拍打一下油箱，看一下会不会好起来。小兰姐，你的鞋子好脏呀！我经常穿着修车，当然脏啊。小兰，你面包车修好了吗？还不知道，你再帮我发动一下。发动。看来真的是油泵坏了。现在我要把这个油泵拆下来，因为目前只是暂时性可以用，说不定哪天跑在路上就坏了。爸，再往那边翘一点。油还挺多的，来出来一点。好，先把上面的灰尘吹掉。这个就是油泵，等会儿我来测试一下，直接接电瓶看看会不会泵油。有震动的感觉，但是不会喷油。新的油泵我也买过来了，接上电瓶看一下会不会泵油。怎么样？出油了。小雕，你用手把它摁住。按住了。压力太大了，按不住。可以了，现在把它装进去。小雕，来，我们抬上去。这边抬高一点啊，不要顶了。OK 了，以后我就可以开着它出去修车了。小兰，你在这里干嘛嘞？你吓我一跳，这个后备箱打不开了，我在修车呢。生意不错嘛，去年应该没少赚吧？哪有，我们这里都是给粉丝修车，价格都比较低。你的房租要到期了，该交房租了。这么快啊？我记得还没到时间。房租都是要提前1个月交的。小兰，快点帮我看一下我的车。房租的事情要不晚上再说吧，这个车都冒烟了，不要着急。好的，我在办公室等你。你的车怎么冒这么大的烟？我也不知道啊，你看下面一直在滴血。我给你看看，这哪里是血啊？这应该是防冻液。膝盖打开，我给你看一下。你快过来看，你的血就是从这里漏下去的。那这个是哪里坏了呀？你先不用着急，我用万车宝电脑给你检查一下。漏水也可以用电脑检测吗？可以的呀，怎么不可以啊？主要是它好小哎。我这个是连接手机使用的，所以成本也很低，100多就能买到了。那这个要怎么使用呢？这个很简单的，把它插在车上，一般的接口都在主驾驶下面，然后打开手机就可以连接了。这个下面还有很多功能，数据流、深度检测、蓄电池检测、性能测试、保养归零，然后点击快速检测。检测结果出来了，你看，检测结果出来了，是散热系统故障。你这个车可能发动机也坏了。可是你明明检测出来是散热系统故障啊。你看这里，故障等级3级，需要立马停车。如果不停车继续开的话，发动机温度会很高，所以发动机会被烧坏。那我以后是不是看到故障灯亮了就不能开了？也不一定，有很多故障都是不影响行驶的。好吧，你先帮我看一下发动机有没有坏，我现在去买一下万车宝。我先给你把散热系统修好，再检查一下发动机有没有坏。你站远一点，
我把水箱盖打开，加点水，站远一点。先加点防冻液，水都漏出来完了。现在发动，等水温上升，看看是不是风扇不会转。用万车宝在手机上也能查看水温，现在是40度，现在60度，现在90度，看看风扇有没有转。没有。现在100度了。小兰，快点熄火，这里又开始流水了。先别熄火，找个扳手敲一下风扇，有可能是风扇坏了。转了。你看，这个温度在持续下降。问题已经找到了，这个风扇必须得换一个，要不然开着开着下次还得换。那我的发动机有没有坏？这个要把风扇换掉之后，开出去试试车才知道。那好吧，我的车就先放在这里了，修好了给我打电话。好的。进来吧。小兰忘记跟你说了，就是今年房租要涨1万块钱。啊？怎么说涨房租就涨房租啊？去年让你签2年合同，你说只签1年，你要是签2年合同的话，就不会涨房租了。我也是担心它做不长久嘛。这个我也没办法，因为这一块的区域的房租都涨了。那房租可以稍微晚2天吗？因为我不知道要提前1个月交房租，所以钱也没有准备好。可以啊，但是要尽快。好的，那我先走了。小调，坦克300出事了，我现在要把它开回来。那个车不是租出去了吗？对啊，租车店老板说现在坏了，让我去把它开回来修一下。那你赶紧去吧，店里交给我了。有事给我打电话。师傅再见。老板，我这个车哪里坏了？有一个租客，他开你这个车去越野，他说你这个车市区是坏的。啊，怎么可能？我之前也开去越野的，没有问题啊。这种情况我也没办法扣他押金，要么你先开回去检查一下吧。好吧，只能算我倒霉。小兰，这个车哪里坏了呀？老板说4区坏了，我们把车顶起来检查一下吧。现在4个轮胎都离地了，我上去开车，你帮我看一下哪个轮胎不转。好的，我站远一点看。先踩刹车，启动发动机，挂前进档，松掉刹车，踩油门。后面转了，前面不转。那我现在把4区打开，这个就是4区开关，还是一样的，前面不转，后面转。你看一下传动轴。好的，你等一下。踩油门。传动轴会转。真的吗？我来看一下。这个传动轴确实会转。小兰，你这个鞋子怎么回事呀？一直干净，一直脏的。早上出门着急，忘记了，只洗了1只鞋子。小兰，这个车要怎么修？小雕，你看，传动轴会转，轮胎不会转，肯定就是差速器里面有东西坏了。行，我知道了。拿工具，那我们就开始拆吧。把传动轴螺丝拆掉，差速器就可以掉下来了。慢点放，小姐你要注意你的手啊！放，好，放在木板上拉出去。终于拆下来了。上一次拆这个差速器是在举升机上面拆，稍微轻松一点。这一次在地下拆有点使不上劲。现在我就把它分解开来看一下是哪里坏了。哦，慢点。把壳子撬开，这样看起来是好的呀，齿轮都没有坏。小雕，把传动轴装上试一下。好，进了。现在再转一下，右边会转，左边不会转。小雕，把它抱住，别让它转。现在2边都不会转了。它这个是差速锁，先用电瓶给它锁上，把插头插上。现在差速器锁死了，再来试一下。这是转不动了，但是这边还是没有反应。你们看，我转这个差速器都不会动，问题很有可能出在这里。
我现在就把它开掉看看。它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它这个就像变速箱挂档的一样，看上去也是好的。现在我直接把这个电机接电瓶上面试一下，把电源接上，不会动，看来是这个小电机坏了。小兰，这个车问题怎么这么多呀？可能是之前撞车的时候短路把电机烧坏了。这个车我也打算卖掉了，因为最近交房租还差一点钱。那你打算卖多少钱啊？上次二手车市场出了14万，明天我再开过去问问看他还要不要。